得懂。物品动物，我有慧根。好，好。什么水泥之类的？好了吗？还是少一个，你爱玩。哎、欸，刚刚红石丢进去没有怎样吗？红石砖。红石、欸，红石可以融进去哎、欸。可是有哦，有在烧哎、欸。那刚不这个红石就可以拿哦，不稳定红石吧？不知道。力气快吗？不明了，我这要让你试啊。力气快吗呀？我要去捞岩浆。哇，我的水果含量又变少了。对啊，有啊，这个红石就可以直接变不稳定红石啦、啊。这应该是又是，嘿，温度不够高，听可还烧不出红石。变红石力要记得听可啊，什么 IO？ 解衰呀！感应炉，我还需要感应炉。衰、啊，我可能烧一半。有啊，它的衰呀，长得好不衰呀、啊。我有衰呀、欸，我舍不得弄掉。你可以种酸药吃啊！有啊，我有酸药树啊、嗯。对啊，可是它的酸药好红哦。嗯，温度不够高，听可还烧不出红石变红石翼，需要听可是 IO。好，我们就来看这九个我刚放进去的，是不是真的是这样呢？对，薛丁格的理论。薛丁格。薛丁格的红石。有人来挑战这个，我们来马上来看一下。这是薛丁格的红石。欸，芒果很棒欸，一棵树可以采好多。很棒啊，嗯、我这边还有那个红洛梨吧，还是什么树的，超大一块。洛梨。酸呀。嗯，洛梨。酸呀，酸呀。哇，用别的模组的、哦，哦，看一下这样烧不烧得掉啊？还是会卡在这个温度，这样卡不住呢？哎、欸，它又上去了，哎、欸，到底烧不烧得掉呢？哎、欸，有哎、欸，进去了，这真的有点尴尬哎、欸，这个，那我们只要再多试几次啦。捏了一把，对，我觉得有点尴尬，对，捏了一把蛋蛋，捏了一把蛋蛋，好痛哦，不要了，好痛。替你捏了一把烂蛋，电路板，电路板，骨头，天啊！之前要烧要3000度，你这稿子是什么稿子啊？钻石稿吗？不是，那个耐酸铝啊，耐酸铝加钻吗？哎、欸，对，没有钻是那个附魔上去的。哦，加耐久而已嘛。嗯，哈基，你有用出物品导管的东西了吗？还是还没？物品导管还没。可以说话吗？你不是在说话吗？老师，我可以说话吗？不是啊，抱歉，我是没有想要呛你，可是。老师，我可以上厕所吗、哎？可以啊，可是地摊水是什么东西？隔壁的。那你就超爽。可以问酸亚的由来吗？哦，你去看，去看迷雾的猫猫。哦，然后召唤师版本的女巫躲猫猫。应该有改了，没错。那我们就来试试看吧。你看我多可怜，我现在才挖到钻石。有人说红石要3000度，荧、光石也是要3000度才烧得掉。那个是有搭配其他模组的关系吧？嗯，我们的很可以的，我们的很简单。嗯，有的，再算你的锤头。锤头？对，锤头。锤头。锤头到底是？锤子还是锄头还是海树？海树，海树灰，嗨，也一定要用的模具，是不是？哎呦，我的工具升级了。啊，我只是懒得去挖粘土跟那个嘛。二三，一二三，
我已经红十秒，五百墨，五块加五百墨是多少啊？哎，一块的是1000吗？还是1440吧？它不是整数。嗯啊，非整数啊！你是不是要右？右哦，我现在目前还没用到啊，来帮你玩一下好。好，其实核能我不太敢玩。怕爆掉，很蠢，没有弄好，结果又烧，哎、欸，是什么东西？冰块什么东西弄完？冷却液弄完了，结果它里面爆炸，真是核爆，真是核爆。我记得有一个波及范围多大、啊？哎、欸，不会到你们那边、啊，可是小 K 我不确定啊。哦。地图在备份中。我锄地锄到了蚯蚓，哎呦，蚯蚓它可以趴地上爬。等一下，它可以趴地上爬之外，它还可以帮我锄地，好厉害哦！还不多养几只？你好厉害哦，蚯蚓，你还会找到你的伙伴呢。那个机器人好痛啊！我只是想要出去挖沙。哎，蚯蚓会在某一格里面绕圈圈的样子、欸，哎，绕圈圈。下雨能关吗？影片没时间看，那我跟你讲啦，就是召唤师版本的女巫躲猫猫那一集。走开啦！走开啦！走开。蚯蚓好棒哦！你可以回收吗？蚯蚓能干嘛？你把它放在地上，它会把它周围的那个格子全部把它变成耕地。耕地哦，好写实哦。你说那个蠕虫吗？它就是蚯蚓啊！它说蚯蚓，这是那个有 GIF 的那个吗？啊，对。哦，不是你之前说在你的格子包包里面一直扭来扭去那个吗？对啊。就是他、欸、怎么蚯蚓越挖越多蚯蚓出来啊，哇塞，对啊，而且他只会在你放下去的那一格的那边绕而已。那可以把它挖掉了吗？好问题，问你看怎么挖掉它。他说不好意思，这里就是我的家了，你不可以动它。他前在问到我 I see 、欸、对啊，就在那边绕嘞，把那块土挖掉就好了啦。哦，为什么看不到其他人？哎、欸、你看不到吗？哦，你看不到其他人吗？在旁边啊，我在打二货啊，你看到吗？嗨嗨，谁？你看到吗？谁看不到其他人？对啊，你看到吗？繁星在旁边，嗨，你看到吗？你可能要电脑要重开一下哦，你那个实况台看不到，你可能电脑重开一下。对啊，好妙哦，问他可能付的钱不够多、哦，付的钱不够多，都看到马赛克哦，在这个台客厅看不到什么，白痴哦，等一下。观众有说，蚯蚓的功用是可以把周围3×3的变成耕地，同时加速生长，并且保湿。哇！好猛哦！锄地是不是？还是多养几只？是铲还是锄？锄。拿锄头是不是？他会把周围变成耕地。他会自己锄吧？不是，蚯蚓怎么来？就挖，就用根锄地板啊。锄地板。拿锄头。啊、就跟那个啦，那个新入股一样啊，多锄一点就会出东西啦。哦，锄起来，好猛啊！这蚯蚓好猛啊！哎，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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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马上就有了。哎、欸，北七哦，为什么这边会湿的啦？还是因为现在下雨关系，所以会湿啊？哎、欸，真的哎、欸，下雨它会不会湿？哎、欸，这边离水源没有啊？这边水源没有啊？好猛哦！你怎么这么厉害啊，蚯蚓？可以让他们繁殖吗？那它会消失吗？我不知道哎、欸，我第一次遇到这只蚯蚓，这是我跟它第一次见面。哎、欸，也还不是很熟，是不是？对，哎、欸，多聊聊啊，多聊聊、啊。它一起玩嘛，它做实况啊、哦。因为它是做实况的、哦，然后蚯蚓就说：“真的吗？我是耕地的、哦。”我是耕地的，我是耕田，俺是耕田，俺是耕田的。
这样子放多是不是会不会卡？会负担吧，我觉得这个。一个蚯蚓先放啊，之后矫正不行再拿掉啊。蚯蚓之乱，一个蚯蚓一名玩家。之前是宝宝暴龙之乱。吼、哦，宝宝暴龙哦。吼、哦。吃矿是煞。是煞。说是煞也在说，你是说哇吐着骂、啊？他会帮忙收割吗？那也太猛了吧！会，我试看看，我不知道会不会，我不确定。我气化买，是力气化买，力气，气化买，来来、啊，抱歉，我右键点过头了，我自己把它收起来。抱歉，你把它带回家。不会收割哦，好，不会收割，哦，不让你收割也太强了，哦，好猛啊，嗯，猛啊，这个，想要变熟吗？煮一下就好喽，好哦，哈金，你是没有把桶子还我啊？啊？还是我桶子去哪里了？哦，有我身上，对不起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自己做一个，我自己做一个，没有，就刚一那个哦，躺在上面的卫生棉啊。啊，对哈、哦，那有一个哈、哦，一个在那边，那对，那我就多一个。没事没事，没有没有，我有了，我刚刚就想说奇怪，你是有再多拿我一个。没事没事，找到了。冲澡桶、岩浆桶。你要干嘛了？啊？你又想要干嘛？你又想干嘛了？我一直在用导管的东西。哦，可以可以可以。你一直想要做自动化吗？不是，我只是想要，就是从 Tinker 不是很多议题吗？啊，你要自动吸出来，自动面一桶一桶。对对对对，就是一块一块一个定这样，就像是人家那个饮料机这样子。嗯。这个吗？你说 UHC 就是我发文的时候啊。嗯。好。传输导管，嗯，啊，放错格了！你不是在这一格，你放错格了！你不是在这一格，你为什么带人家走这一格？不对啊，不是这一格啊！蚯蚓不受控制。有一次蚯蚓放错位置，然后一整排都放错。哇，领头羊，领头羊。后呢？合金的弩拉弓时间是0.1秒。哦，要加红石啊！那个要升级过吧？对啊。嗯嗯。我怕我。开始没那么好用啊，那个要等到你有出过材料。因为到后面已经攻速很快才有用。对啊。对啊。而且你箭矢也要有很多啊。又放错了！哎，又放错了！其实你根本不想要吧？找一体用水桶，知道了。算了，就这样，就这样。很小。嗯，好了。有更多的蚯蚓，有没有更多的蚯蚓？蚯蚓，这可以装吗？哦，可以。哎，哇，沙子跟你摆明秋啦！不知道那个。他没吸下去。吸下去。还是要什么东西触发他？哎、欸，等一下。什么东西触发他？你在讲什么？我做了导管。导管。请问导管怎么触发？是。他知道有红死讯号吗？我已经离他太遥远了。阿罗，这个什么导管啊？哪里有导管啊？用爱心洗，为什么可以用爱心 ？Extra EU 二的这个。我可以问个问题吗？啊、嗯，西洋剑是不是可以1.8？
要做传输节点哦，哦，传输节点。对啊，我攻击好快哦。做，穿有逆的体的话，你要做这在哪里啊？是这样吗？我做节点了。啊，哪里？我看一下。哦，有啊。啊，是下面都要做节点，都要放吗？等一下，一个是有吸入跟送出的节点啊。这是输出节点。哦，对啊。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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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死狗一嘞！死狗一呐！啊，死狗一，死狗一。死狗一。是这样吗？嗯。进进出出很开心。然后你这边要打掉啊。